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踏入小叔说的奇妙世界。根据佛经的深邃教义，须弥山亦被尊称为须弥神山，乃是三界之中最为显赫的神圣之山，其巍峨挺拔，屹立于三界之中央，令人仰望而不及边际。无论从两侧或上方窥视，皆难窥其全貌，仿佛直插云霄，与天同高。在古典小说的字里行间，我们时常遇见跳出三界外的表述，如《西游记》《封神演义》等，皆有所指。佛教中的三界乃指欲界、色界、无色界，每一界又包含数重天，总计为28天。然而另有一说提及的33层天，实则指的是欲界中的第二天，刀立天的别称。随着时间的流转，33层天之说逐渐流传更广，而三界内的28天则渐被淡忘。但不论天层是33还是28，佛经皆明确指出，须弥山正是这三界的中心所在，其周围环绕着8座巍峨的山峰，与须弥山共同构成了9山8海的壮丽景象。内侧的海域为淡水所覆，而最外侧的铁围山则环绕着咸水，日月星辰点缀其间，直至色界的初禅天以及大地之下的峰轮，这一切构成了一个完整的小世界，其中汇聚了人、地狱、恶鬼、畜生、阿修罗和天道，以及欲界、色界的初禅天和日月星辰，宛如一个微缩的太阳系。在这个小世界的最底层，是一层厚重的峰轮，支撑着整个世界的根基。峰轮之上，则是水轮，一片浩瀚的水域；水轮之上，则是金轮，闪耀着金色的光芒；金轮之上，便是山峦、海洋、大洲等构成的大地，而须弥山便是这大地的核心。不仅如此，须弥山的四周还分布着4大洲：东胜神洲、西牛贺洲、南瞻部洲和北俱卢洲。而我们生活的地球正是位于须弥山南方的南瞻部洲之上，与这神圣的山脉共同构成了我们所熟知的世界。在佛教的三界宇宙中，须弥山不仅是一个信仰的象征，更是一个无边无际、超越想象的存在。其宏大之程度，即便从现代宇宙学的视角来看，也远胜于我们所知的太阳系。设想一下，如果佛经中的描述是真实的，那么这样一座宏伟的山脉，为何我们却无法直接观测到呢？它究竟隐匿于何处？或许是时空的折叠与多维空间的交错，使得我们与须弥山之间产生了难以逾越的隔阂，又或许是某种未知的宇宙屏障，阻隔了我们感知其真实面目的能力。当然，我们不能忽视人类肉眼的局限性，毕竟在天眼的探索中，我们也曾感叹过视野的边界。进一步地，我们是否可以假设，天文学家们所发现的那些神秘的银河墙或宇宙墙，或许正是须弥山及其周边山脉在宇宙尺度上的某种映射？毕竟须弥山如此巨大，其周围环绕的山脉更是数不胜数。在这样的设想下，那些关于地球是监狱的说法似乎就显得站不住脚了。然而从另一个角度来看，我们人类似乎确实被困在了三界之中，这不仅是宗教界的观点，也是现代天文学逐渐揭示的真相。在佛教的宇宙观中，我们的银河系被称为娑婆世界，一个由11个小世界组成的宏大宇宙。每个小世界都拥有一个太阳和一个月亮，它们围绕着须弥山这个核心旋转。更加引人入胜的是，娑婆世界被进一步划分为3000个大千世界，每个大千世界由1000个大世界组成，每个大世界又由1000个中世界组成，每个中世界再细分为1000个小世界。这种结构与我们熟悉的太阳系截然不同，它揭示了一个以须弥山为中心、太阳和月亮环绕其间的独特宇宙模型。在这个模型中，须弥山不仅仅是一个物理的存在，更是佛教宇宙观的核心。它象征着宇宙的起源、生命的诞生以及一切因果的归宿。通过理解须弥山与娑婆世界的关系，
我们或许能够更深入地探索佛教的宇宙观，以及人类在这个宏大宇宙中的位置与意义。有人会说我在胡说八道，我说的没有任何依据，不是这样的，都是有科学依据的。2018年10月，科学家们发现了名为宇宙墙的奇观，这一横跨35亿光年的真空带位于波江座，距离地球约150亿光年。所谓的宇宙墙其实是天文学家在观测中遇到的一个奇异现象，宇宙空间在某一特定区域突然变得空无一物，星系、恒星等天体皆消失无踪。但这并非黑洞，而是一个巨大的宇宙范围，仿佛一道无形的墙，将宇宙的这一边彻底隔绝。这一发现引发了广泛关注和猜测，有人认为这是宇宙的边界，有人猜测是不同文明之间的分界线，甚至有人提出宇宙是个监狱，而我们人类则是被囚禁其中的囚徒。各种理论和报道层出不穷，均源自国际科技杂志《新科学家》的报道。时隔两年，科学家们再次取得了突破。经过观测，他们初步判断这面宇宙墙的长度约为13.7亿光年，深度超过6亿光年，是宇宙中已知的最大结构之一。这个被称为南极墙的结构长期隐藏在银河系背后的5亿光年之外，被明亮的恒星和黑暗的气体尘埃所遮挡，直到科学家们通过红移现象观测才揭示了它的存在。让我们一同审视南极墙的电脑模拟图像，红色区域展示了物质的密集地带，其横跨约13亿光年的广袤区域。在这幅图中，我们的银河系位居中心，由红蓝箭头标出，直径仅为10万光年。科学家们揭示，南极墙是一道弧形帷幕，至少跨越7亿光年。它隐匿于银河系背后的尘埃、气体和恒星之中，蜿蜒自北半球的仙女座至遥远南端的天蝎座。其巨大质量甚至影响了宇宙的局部膨胀。这项研究成果于2020年7月10日在《天体物理学》杂志上首次发布。法国萨克雷大学的宇宙学家丹尼尔·波马瑞德指出，南极墙呈弓形，可能因观测极限而未能窥见其全貌。我们能发现它，实乃宇宙之幸，亦如命运的巧妙安排。鉴于南极墙距离我们太阳系约10亿光年，这在宇宙尺度上并非遥不可及。科学家们认为它对于探索宇宙真实结构具有重要意义。谈及此，不得不提宇宙网的概念。科学家们早已观察到，星系并非随机散布，而是以宇宙网络的形式聚集。星系如同项链上的珍珠，镶嵌在庞大的氢气链之中，环绕着广袤的宇宙空间。宇宙的结构常被比喻为生物的细胞，特别是神经细胞。人体内的神经网遍布全身，负责物质的传递，大脑则通过它控制全身。同样的，宇宙中的超星系团相当于神经网络的神经元，它们并非孤立存在，而是可能通过特殊结构与其他超星系团相连。这张遍布宇宙的网络被称为宇宙网，是物质传递的星际高速公路。太阳系对人类而言已浩渺无边，旅行者一号和二号历经40年探索，仍未能触及边界的奥尔特星云。然而，太阳系仅是宇宙系统中最小的层级。银河系拥有超过1000亿颗恒星，包括巨大的红超巨星和微小的红矮星，其结构多样，如棒旋星系、漩涡星系等。与周边约50个星系组成的本星系群，也不过是星系团的一小部分。临近的侍女座星系团虽包含数千星系，却仍非宇宙之顶峰。之上的超星系团，如我们所处的本超星系团，又名侍女座超星系团，亦非终极。更宏大的拉尼亚凯亚超星系团已令人叹为观止，但南极墙的规模更为庞大，延伸范围超过拉尼亚凯亚的两倍。它位于拉尼亚凯亚之后，距我们约5亿光年，可视为我们宇宙的巨大邻居。科学家们推测，南极墙可能是连接不同超星系团的丝状结构，
由暗物质构成。然而，与五仙北冕座长城相比，南极墙仍显渺小。这座由星系组成的长城，绵延超过100亿光年，约为南极墙的10倍，是目前观测到的宇宙最大结构。科学家们提出了纤维状结构的宇宙模型，认为无论是超星系团还是长城，都可能是这一结构的一部分。尽管我们对宇宙的认识日新月异，但许多谜团仍待解开。宇宙墙的真正意义是什么？地球真的是被囚禁的监狱吗？这些问题仍待我们继续探索。早在1986年，天文学家便揭示了一个惊人的现象，在半人马座方向的广袤星空中，星系的移动速度远超哈勃定律的预测，仿佛被一股无形的力量牵引。他们称之为大吸引子，这个神秘的仙子很可能正是我们所处的拉尼克亚超星系团的核心地带。整个超星系团的不同组成部分似乎都在合力拉扯着我们，但其真正的目标地又在何方？这背后或许隐藏着另一个宇宙的秘密。回溯到1965年，天文学家发现太空中弥漫着宇宙诞生之初的微波辐射，这些辐射在某一方向上显得稍微温暖。这一发现意味着我们的地球、银河系和本星系群就像鱼缸中的金鱼，正以每秒约400英里的速度向半人马座方向游弋，向着某个未知而遥远的终点前进。那么，究竟是什么在推动这一切？是大吸引子的神秘力量，还是南极墙的影响，亦或是我们尚未能直接观测到的某种存在？如果真的如天文学家所言，我们真的像是被困在了一个无形的鱼缸中，或是宗教传说中的三界之内。然而，谁是这幕后的操控者？大吸引子背后的真正主人是谁？而那最终的归宿又在何处？这些问题或许将永远悬而未解，因为宇宙的奥秘深不可测，而人类在这浩渺的宇宙中显得如此渺小。让我们带着敬畏之心去探索这无尽的宇宙之谜吧。各位，你们有何看法呢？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小叔说，感谢您的倾听。如果您喜欢本期内容，请给我点个赞，还可以点击订阅或者将我的频道分享给您的亲人与朋友。大家的支持是我继续分享和创作的动力。我们下期不见不散。